都说这玩意儿油，其实并不是，这是筋，这是肉。嗯，太香了。嗯，我做的是麻辣的。前两天评论区里有一个漂亮的老妹儿说，我连吃带做个牛蒙古，她又嫁给我，还给我生两个猴猴，我这可是现吃现做的。啊，老妹儿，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的话就一起来吧。一大清早我就奔市场买这种连筋带肉的牛蜗骨，回来以后放姜片和料酒焯水，焯好了我捞出来备用。锅里面倒一点油，放火锅底料郫县豆瓣酱炒香，炒出红油的时候放上一壶水烧开，水烧开以后放入生抽跟蚝油，少许的老抽，调味用咸盐鸡精。炖肉的话我们换一口高压锅，刚才放的是姜片和白酒，再放一个卤肉料包，齐活了。这个时候盖上盖子，上气煮30分钟，再焖10分钟就完活了。拿筷子捅捅个肉，烂不烂乎，可以了，肉就可以上桌了。牛蜗骨连吃带做就算是完活了。那个老妹儿记得联系我啊，如果大家也要想做的话，记得双击收藏，想要做的时候好找。感谢您了。